近日，李亚鹏罕见地分享了自己忙碌的工作生活。从大清早开始，他就投入到繁忙的工作中，除了中午可以健身一下之外，其他时间都是安排得满满当当的。一般来说，忙成这样肯定是会赚不少钱的，但是对李亚鹏来说却另当别论了。有网友也是揶揄他，别这么辛苦，还能少赔点。而李亚鹏则是表示称言之有理。看来对于自己的辛苦遭遇，他真的是颇有感触。其实李亚鹏如今的项目真没几个是赚钱的，书院中国完全是赔本赚吆喝，没有盈利点。嫣然天水基金会公益性组织也不是为了赚钱而创立的，文创公司据说搞得还不错，但是收入情况弥补不了投资性的亏损。以上三个项目都是六年前李亚鹏就开始运作的了，但进军房地产真是亏了不少。目前李亚鹏名下只有一个注册基本10万的小公司还在运营当中，再加上亏了这么多钱，基本上是很难翻身了。其实李亚鹏最火的时候2000年初，那个年代娱乐圈热钱没有现在来得快，而且当时也是下海经商的黄金时代，看不上娱乐圈吧，估计现在也回死了。少搞点乱七八糟的投资，他还是有点江湖地位，又是飞姐前夫，扎扎实实拍点戏，多买点房子，现在早就是身家十几亿的大佬了。但自从王菲和他结婚，就一直贴补他，这人一点投资天赋都没有，还特爱投资。王菲后来办演唱会也是因为这个嘛。从经验上来说，男人尤其是曾经辉煌过的男人，很容易就沉浸在过去的小成功里，自我蒙蔽。当然，李亚鹏转型为商人，也是因为自己就是喜欢经商，但他实在是没有经商的头脑，自视过高，从而走向失败。哪怕是之后一直都在走下坡路，也不会撞了南墙就回头，而是一直撞到血流不止为止。如果没有王菲，李亚鹏也不会在从商之后有如此好的资源，现在亏了这么多钱，却依旧执迷不悟，真不知道准备赔到啥时候呢。